哇！咁快嚟到天母呢度，預約咗一間叫做飛行模擬 RBF 嘅鋪頭，鐵道模擬、飛行模擬周邊商品預約入內，我哋就預約咗啦。好，門鈴喺左方，撳鐘入去先。啱啱入到嚟呢間鋪頭啦，哇！好多飛行模型喎。好，等待學習飛行模型。有間房喎，睇下先，呢間房啊，哇，正喎，成架飛機咁。嗰間房係咁樣玩嘅喎。好，轉頭睇下點玩先。直接把飞机移一下一个方向，大家可以直接出去。哦，这个就是飞机场。那飞机场，我们就是在飞机的这个停机坪 apron， 那我们这个跑道在这边，所以我们等一下会走这里过去，然后会转个弯，前面这边有个 taxiway 到这里，然后再起飞。然后我们这个飞机场啊，就是它这个跑道在旁边嘛，所以起飞之后嘞，我们会转一圈，我们会转一圈回来，然后在第二圈的时候，我们会第一圈回来降落，然后我们不降落没有 full stop， 我们要 touch and go， 再去另一个机场，在附近大概飞行大概15分钟的地方会到。其实这个就是台北机场，桃园机场。然后台北好，我们的这个几个事情要注意的，就是像我们的这个里面啊，我们就不要吃东西了啊。这个上面我还是先给你 go through 一下，然后再来是我们这个设备啊，它两边会一起动。对，就是包含这个下面踩的这个，我们两边都会一起动。那等一下我们就一个人碰，如果说我说我动的话，你就不要动，就是全部都不要动。对，好的。然后如果给你动的话，那我基本上我不太会去干扰你。那我们的这个飞行啊，它的 information 非常多它有一个门槛在，所以我们现在要来简单的认识一下，说我们等一下会用到的哪些 information。那这个东西就是对我们的飞行是有直接的影响。那从左边讲到右边，从左边第一个，这个叫做 airspeed indicator， 空速计。来，我指给你看，在这个我用这个 mouse 指一下好的，在这边，这个东西叫做 airspeed indicator。它在地面上的时候呢，它不会，我们在滑行的时候，我们不会起作用。我们在跑道要加速起飞的时候呢，它才会跑出来。因为它是从我们飞机的旁边的一个管子叫做 pitot tube 收集空气的压力得到的 airspeed， 所以我们在没有足够的速度的情况，它没有办法产生 airspeed。对，我们有 airspeed， 但是它不会产生那个数字出来。然后再来嘞，我们中间的部分，这个叫做姿态仪叫做 attitude indicator。那它包含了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叫做垂直的，因为我们飞机会上升下降，那我们透过了抬头跟我们俯仰来控制了飞机的爬升下降。所以我们要怎么去控制呢？透过这个杆子，我们把它往后带。那这个飞机呢，我们在把它往后带的时候呢，我们会很明显的看到说，这个中间黄色箭头，这个黄色箭头会往上走。再来我们往上走，我们如果说要让它控制在这个地方好了，比如说10度，那我们一直拉一直带着它，可能会一直走向飞。对，然后我们就是要相反的，就是要去控制它的一个下降抬头，不要抬头让它继续往上带嘛，所以我们要让它控制在这个地方，就往前顶一点。对。那相反的嘛，如果说我们要让飞机就是开始下降，对，下降了，然后我们的头要往下嘛，
那头往下的话呢，相反的就是说我们要把它往前面推，下降，对，起来，对，下降，起来，对，这个等一下我们在飞行的时候，你就会知道。那但是它不会是很大力的，我们这控制的话都是轻迷多都是很敏感的。但是左脚跟右脚什么意思？这个是控制我们在地面 taxi， 我们在地面滑行叫做 taxi 的时候的方向啊，主要这个功能。那再来是我们如果要转弯看上面，这个控制的是飞机的那个 bank angle。我们左转的话呢，我们就会看到它的 bank angle 会往左边走，那这个三角形就会往左边走。好，我们往右转的话，就会变成在右边这里。那它变在右边这里，如果太过来的话呢，我们倾斜角度很大，那飞机就会很难复原，所以我们不要太多，大概一半的地方，对，大概在这个中间一半的地方，基本上转弯就可以很轻松的进行。在右边叫 airspeed， 那不是 airspeed， 这个叫 altitude， 叫做高度啊，高度表。那这个小标签呢，它叫做升降速率 vertical speed。这个我们在爬升跟下降的时候，它会告诉我们每分钟啊上升或下降了多少个 feet。这个下面就是一个罗盘嘛。那它告诉我们现在的 heading， 我们飞机头现在方向是朝向265方向，也就是说呢，我们现在北边在这边嘛，啊，东边、南边，265在这边，那它很接近 west 是270，和靠近西边的方向，好，它提示我们在飞行的时候呢，很重要的一个方位的资讯，所以这些加起来就会在我们等一下会操作的时候呢，会影响到我们对于空间的整个概念，因为我们在飞机上就是会有 air traffic controller 跟我们讲要怎么飞，什么航向、什么高度，那这些就是我们要去 implement 到我们的操作上。但是我们必须也是透过这个东西，让我们 pilot 会知道说我们在什么地方、什么位置，然后能够去调整飞机的一个状态。OK， 好的。那其实你看这边还有一个叫做 GPS map， 它就是会给我们一个概念，就是我们现在在相对位置，比如说机场在这里，那我们起飞之后，我们就会位置会变，那上面有很多个航点，很多的navigation 的地方 point， 然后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东西，让我们知道说我们相对于那些目标距离还有多远，还有它的方向。那主要就是说我们操作就是靠这个叫做 primary flight display，那这个东西是给我们辅助摩擦双屏。它有多远了？会看得到？看得到啊，这个下面是30 nautical mile， 30海里嘛，一个圈，所以这样差不多60。因为这样是 7.5 啦，就是只是35 star scale 7.5， 这大概有15啦。然后这个它里面还包含了一些飞机的，比如说引擎的转速啊，一些仪表板里面的一些飞机一些机械相关的一些资讯。它的功能是这样子。OK， 那再来呢，我们的刚刚这个操作感讲过了，我们还会有一个很重要的叫做 throttle， 这个是控制我们飞机的引擎转速。当我们引擎转速高的时候，我们飞机会得到比较多的推力，那它会回馈在我们的，主要就是可以看到 airspeed 会很明显会改变。那我们往前的时候呢，它的 airspeed 它的推力会变大，所以我们通常是用这个东西会控制我们的飞机的那个爬升的我们飞机的往前的速率。相反的往后，它就是让我们推力减小。然后这个旁边就是 brake， 就是在控制刹车这样子。对，大概就是这样子。对，简单来说是这样子啊。但是东西其实也蛮不少的。OK， 那等一下的话，我们就让飞机给发动，然后我们准备就是要让飞机起飞这样子。OK， 好。好，我先试试看，我先让飞机往前滑行。
到就是我们的 rudder， 这个下面的叫 rudder， 它往哪个方向踏呢，飞机就会往哪个方向走。哦，然后我们这台飞机是教练机，是小的，跟旁边那个一样。哦，不是后面那种 jet。OK。我们这是比较，这算 trainer。那个算是 commercial 的，就是商用的。所以目的不太一样。不过呢，我们的操作基本上的概念是非常相似的。基本上所有 pilot 的 training 就是从 trainer 开始嘛，不会开始去飞那个，没有，不 make sense。对。我现在前进左进右是靠着脚的。对，我现在在控制嘛，我现在在左右踩。左右踩。你先不要碰到。我没有碰到，我感觉到。对，感觉到。哦，这个简单来说就是说，让我们的身体对着这个线走。然后呢，等一下我就拐弯过去了。我先过去了，然後再讓你試試看。開始咗，唔同你講啦，好冇？過嚟，開始咗，係開始咗，拜拜。K6 啊，沒有。不是 K6，我的太太找我啊，開始沒有啦。K6 不找我。他在裡面嗎？他要來嗎？他沒有來，他在台北。然後我繼續來。快慢跟这个控制有关的，它就是提供我们飞机的轮子没有动力，我们飞机的动力就是从engine 来的。engine 来的。对。所有飞机都是靠 engine 提供动力，包括 taxi， 包括起飞，任何时候都是 engine 来的动力，没有额外的啦，没有额外的说轮子有动力这样子。我等一下先右转，然后让你试试看。那等一下踩的时候呢，注意就是我们不要太大力，就轻轻的。轻轻的一点点，它就会动。你会觉得热吗？因为我今天没有开冷气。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外面有点冷。不是，我的左右脚是控制这个左拐右拐。它是这样的，就是它有点像是跷跷板，就是你如果要偏到左边，你踩左边，它就偏过去嘛，那它就是往过去，所以你要去控制说，我不要那么左了踩回来一点点。用脚就用脚控制的，好的。好，那我现在可以让你试试看，给你一点点推力，它其实会有点难。往左一点点，往左边踩，往左边踩，对吧？用脚控制，因为这个东西它不是控制轮子，这个东西是控制我们，不是刹车的踩盆，不是。这个控制我们的是机翼后面的，这个后面叫做 aileron。现在要窄，对吧？要一点点。小板。现在可以了现在可以了这样子。对，先试试看。不容易啊。有点不容易，太快了。哎呀，太多了。用脚对。大概就可以了。有一点感觉的吧？有感觉。靠左边走。好的。但是真的飞机会左右摆的，它是这个深刻的。对，你要得了一点点，你要修正的很。不行就我来，反正前面就是跑道头了。我们也快要到跑道头，那等一下我就跑到滑行的时候我控制，我给你控制其他的东西。
时值。但是我们差不多在50的时候呢，你就准备了，就是要开始把杆子带。我刚刚有说嘛，往后拉起带，那它的飞机头会抬起来。再来呢，第二件事我们要确认飞机的这个起飞之后的方向，我们必须沿着这个方向一致。不会说一起飞马上就转弯了。旁边都有山啊，有房子什么的。那这个方向呢，就是沿着这个跑道，它上面写10嘛。它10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方向是100 degree heading 100。那我们再回到我们的这个航向的这个地方，我刚刚有讲，它是飞机的方向。那现在告诉我们的对的方向是不是98？98，很接近的。哦，对，所以98跟10只差了2度。那基本上我们就是让飞机先沿着这个地方增加高度，我们爬到1000尺，然后再往右转。对，然后保持一个10度的这个仰角在这个地方。对。好，再来呢，我已经松了 brake， 那我们要增加飞机的速度来起飞嘛，所以我们会怎样呢？一手我们会放在这个，对，我们会放在这个叫做 yoke， 另一手会放在 throttle 上。那如果说你想要录影时，你都有在录影嘛？那好，那它每一个 waypoint 都有一些高度的指示啊，像这个地方它就告诉我们啊，等一下要在这个高度以上3500。第一个 waypoint， 我们等一下，我们高度先降到3500。我看到这里是过3500，到3500，然后再来下一个是1600。再来就是 runway。所以我们在这边第一个 waypoint 在第二个 waypoint 1600，再来就 runway。那我们3500也快到了。3500度，唔會撞衫。它是在另外一个飞机路线呢？就看这个 waypoint， 它就像一个运动场，那个跑步的运动场。那大家都沿着这个运动场的跑步的时候，你就会一个接一个嘛，至少知道方向，但是前后的距离就拉开这样。所以 Air Traffic Control 会跟你说，你的顺序是第一个还是第二个还是第三个？如果你知道你是第二个，你就不应该超过第一个，我们就要跟着第一个，跟他保持个距离，跟在后面这样。安全的距离。因为大家都是沿着这个运动场都一样的跑道，都一样的方向在走。那我们要注意，就是说让这个距离拉开来。OK， 好，我们已经快要接近这个 waypoint， 在1分钟。是这样的看得到了。这样看得到的。那我们经过这个 waypoint 之后，就要开始下降到1600英尺的高度。下降就用拉前拉后。我们再往前推一点点这样。
那我们现在先保持这个 waypoint 要3500，每个 waypoint 的高度要求都不一样，因为这边有山嘛。而且 turbulence。差不多30秒钟就要30秒这样往右转。好的。OK， 准备了。好的。好，往右转，往右转，然后一边要修正高度，然后下降。所以看我们方向已经慢慢改变成，它这个电脑很聪明，它告诉我们下一个 waypoint 的颜色已经变成在这个地方了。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去对准这条线，再来就是 runway 了。是个直线的，对，这回正在对准的，正在对准它，降落啦。之後就慢慢推前啦，下降。我现在呢，我在对准这条线上面了。我们要对准的东西有两个，一个是水平的，一个是垂直的。等一下我会跟你说垂直的东西在哪里看。我们降落就需要一个十字形，它就是告诉我们水平跟垂直的方向这样。好，我们现在对准水平方向已经对准的差不多了。对准啊，水平啊，对。好，这边有一个小的红点，它就是我们垂直的这个记号，它告诉我们说现在飞机这个下坡的，我们飞机有没有在那个下滑道上面？好，我们在这个下滑道上面的话，这个 dot 会跑到中间来，因为我们现在在下滑道的下面，所以 dot 还在上面，但是我们很接近，现在就慢慢去对准它。对准跑道。对准跑道。现在的目标是让我们来飞机在这个 dot 跟这个线上面。再来就是我要让飞机的速度下来，等一下要放 flaps。对对对，那个就是跑道。那有那个灯光响啊响啊响啊。好，现在要放 flex，然后再下来。这
这个控在这个 flex 在这边，等一下到速度再下来一点。可以放一段 flex， 按下这个东西。按这个，对对对。按一下就好。哦，一下就，没有，这个什么意思啊？flaps 是翅膀上面那个圆块板，会增加地面积，会增加浮力，会增加升力。哦。都有不停的控制这个动力了。对，我在控制它的动力。哦。好啦，降落啦。不停的按。啊？这个不停的按啊。没有，我在一节一节放出来。哦。还有很多段。哦。太早放出来，太早全部放会变得很慢。哦。对称，继续。收起来，这个往上收起来，上岸，往上岸，然后我们再加速。OK 了，好，已经收起来了，那我们再加速就好。我们再加速，这个，对对，我们再增加推力。好，不要踩了 ，brother 不要踩 ，brother 不要踩，下面不要踩啊，不要踩，因为我在踩。OK， 可以准备让头再带起来。好，准备再带好。这个，对，好，一点点就好。好 ，OK， 好，然后头带起来。
再来一次啊！啊，再来一次。我们先爬高，好，我们爬高，等下再右转。哦。好，现在慢慢的右转。好。这个就是我们起飞的机场，绕一圈。好，给你控制控制再3个线。对你朝这个前面有一座山嘛，哦了。太长了。有点重，没有没关系。这个呢是要用左脚右脚啊。因为我们要对准这个线回来地面就是要对准这个靠轮子嘛。好，然后就飞到天气平这样子。好的。简单来说就是这样子，整个操作就是这样。又控制得很好哦，这个又控制得很好，很好，快一点，慢一点。靠这个经验，experience to control 啊。对。但是很多东西要同时都要照顾好。而且难度是我左拐右拐，它的高度会向下拉下。会的，就是看得很清楚。对，就是它有一些我们讲这个叫做 aerodynamic 的东西。所以一定看这个。对，因为开车不会有 aerodynamic， 有啦，开车会有啦，但是没有那么大风了嘛，开车。开很快的话会有影响，但是我们平常开车不太会有影响。对啊，平常路上开车不会有人讲 aerodynamic 嘛。说如果你在开 F1， 也许会有人会讨论 aerodynamic。明白。OK， 好，那就停飞机这样。break， 什么时候？在停定时候先。就停这里。停在这里。關掉啦。歡迎收睇我呢段片，記得 subscribe 我嘅 AC Channel， 下次再一齊玩一齊食。多謝收睇，拜拜。